天就不让我们家可乐去学校吃饭了，因为他有点咳嗽，可乐在家吃了，再带他去接我。选择礼物是吗？妈妈，黄色的，那永远是我的日语。对，然后今天还挺，妈妈做的真挺好。让我看看你的花边，真好看。快吃吧。干杯！干杯！你吃你了。好喝吗？好喝吧。有吗？有呀有，有呀有。这边。好，自己再把厨房擦一下。走。二吧，昨天在家怎么样？就是晚上有点，他晚上呼吸的时候是会咳，然后会有点，就这种，就感觉能明显感觉到是痰在里面呼呼呼。哦。对。走吧，请进，请进，请进吧。啊，拜拜。睡吧。拜拜，小乖乖，拜拜。
像这种面子，他洗手也要打我。